Ultima 创世纪系列之父，全新 MMORPG Shroud of the Avatar 正式推出。由人气 MMORPG Ultima 创世纪系列之父 Richard Garriott 理查盖略特魁为11年之久全新推出的这款新作 MMORPG Shroud of the Avatar Forsaken Virtues 宣布自即日起正式在 Steam 平台推出下载贩售。由理查盖略特领军的 Portalarium 所全新开发，融合幻想与潜入要素的这款 Shroud of the Avatar 将会以因为陨石撞击而在400年前崩坏过一次，如今则是随着时间经过逐渐复兴文明的人类世界作为舞台，玩家们将这片名为新不列颠的土地上对抗使用魔力为非作歹扩张势力的邪恶军团 Obsidian Order 黑曜指令。同时在本作中，玩家们将可以从多达20种的技能树里解锁高达200种以上的技能，以此来培育自己的角色成长茁壮。而且游戏中还将会有矿物、狩猎、渔猎、木材与作物等五种类型的生活技能，玩家们除了可以任意挑选其一之外，努力点的话还可以来拼命赚钱建造自己的村庄城镇，体验不一样的城镇经营建设乐趣。而除了单人冒险之外，作为 MMORPG 的本作当然也少不了多人协力合作的要素。在游戏中，玩家们除了可以在离线状态下单人进行任务关卡挑战之外，有时还会在玩家自己的 client 客户端出现特殊迷宫副本，让玩家可以找朋友一起进行任务关卡 co-op 协力挑战，也让游戏乐趣更加提升许多。